也沒有多上心。當有一天你我碰見是緣分，仍清楚記得那夜晚於臉書，贈過經跟網友結際如牽引。共我爸爸住宅讓我默默無語，無事在別自在拿來自誇8分，再集去懷念已入學那剎，四處漆黑一片，誰會覺我想發問？真太好，每日有功課多，當時研究強制進分到外座。寧波的細小意義卻莫名大，從而較封閉那信仰傳上咗，在最初早已領受過，仿知痛楚。夢中有大眾永離你拿住焰火，要笑到明明曾未願去信，到你遭殃那時候要躲未知道那躲，如陽光講幫助，怎麼變了負荷？終於相信編3到4會被援助，童年由蜜塊裏去創建快樂，可算容易？那類似野獸在早晚仇視，卻說會上癮沒好處，絕不支持。沉迷名義壓榨以便洗腦，就如政治被嚴恨的驕子，企在天境贈我決志幻化的天資。而人才就算有錯，卻永遠沒相對情義。要說作惡正義都算正義，細看會看到利益趣偽裝奔馳。歲數仍舊太細，確實不只認為確實有騙局才無知，初衷不分對錯，每人無視極諷刺，天天教我勵志。人生於廢墟正面嗎？可以嗎？這劇愛空氣送再吃亦無味。誰管這叫親？愛沒有都叫親。賭博博輸要我惦記勞與薪，讓我聲音放肆被跟，都不要緊。費勢每日要每夜要，統統含忍看突然凡人在煉獄裏過，個偏偏進行問訊息，沒有人提問，痕劃出於手上，可得到救助吧？應急分隔心水間裏奮鬥半問，誰人如望見了慢慢發惡夢將課堂吧？你那惡意態度審察人吧？強制我去透露想法，被逼稽查。原來潛伏過去歲月的痛造成背後是誰在講鬼話，唯獨不堪是我世人沒有的偏差。曾拿下近8兩個，仲有我為私要同學，哪個會是我在歌寫總和？你故意讚我內心仍至今不妥，估到係落過我那日子，覺被誰笑話？故態復問才講，天低心灰意冷，廢人無用陷於網，天分去獨地暗。有着為平勸諫，哪怕是最美都會升班。渣滓只配就範。